这样，那这就是密乘的重点，跟我们在念佛一样，希望念到众生都是佛啊，没有分别。那这个讲到没有分别，那我们就要检讨自己，当这些境界来了，你愿不愿意修这个三昧业界？就是说，我在见地上对我好，我也对他好；对我不好，我还是依然关心他，修持无量心。你要保持这样，所以那你就有一个正见啊。所以我们常常叫见修行。首先你要知道你为什么会修行，我是为了出离心而修行，为了菩提心，为了真空。你要把这个当作你的主题。虽然事情有很多复杂，很多逆境，但对不起，我不能够离开这个主题。你不能生气，你不能骂人，你不能对立。这个人骗你的钱，这个人破坏了我们的佛教，你还是要很善良的跟他说，可能这样不好，但是你不能跟他有对立。啊，爸爸妈妈做错事了，你不会骂他的，啊，因为你还是说这个不对吧？但是。怎么样引导他可以，但是你不能舍弃对方啊！这些比喻吧，就像婆婆跟媳妇永远都在对立，因为你又不是我妈妈，你也不是我女儿，你嘴巴叫我妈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不是你亲妈，所以他见地上他就排斥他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但是如果你学佛了，所有众生都是我们的父母，你如何保持这个等持，叫持无量心？我要，那你要在佛前发愿啊！然后发了这个愿，佛加持你自己多观修，然后多实修，开始也面对，慢慢慢慢你就养成一个很好的个性啊。特别是因为你重在这点比较吃亏，因为本身就比较重感受啊，喜欢被爱的感觉而成长了。大部分的男人女人，特别是女众啊，男人是比较喜欢被尊重，被尊重的感觉，做领导啊，做个头，别人听你的。但是这些都是过去的不正见，我们要把它放弃掉。这叫抉择，什么是对？那你选择了要修菩提心，那菩提心也是无量心为基础，那你就开始告诉自己，决定这么做，再来经常去观修，就像。观修自己是观音菩萨，怎么去救苦救难啊？怎么去原谅对方？我们以前叫原谅禅修、包容禅修、拥抱禅修，无论如何都可以啊！你要习惯这些，那而养成了个性上的改变。对我来说，我不会期望各位读太多，因为我发觉现在很多研究藏传佛教的读了太多，比如说今天这个课程对他来讲是很容易的。他希望赶快读到后面的大手印大圆满，不要前面一直在读这些前行的，完蛋了。他从来没有实修，他只是在研究佛教知识，希望将来做一个讲师，而不是一个修行者，这个又完蛋了啊！所以这次我有跟他们讨论课程，我说仁波切不用讲太多啊，一天讲一个多钟头就好了，然后其他的是要讨论问题。本来他们安排是一个半钟头，仁波切讲一个钟头，半个钟头就开放问刚刚的问题。今天因为第一天各位还不懂，然后就没有这样做。但从下午就会开始，明天也会这样。那事实上，仁波切一天只才讲课程一个钟头，其实他是针对我们今天的禅修问题来讨论，这样就是希望把这些简单的理论，但是要深入重复的习惯。七天，所以就像我们七天修不生气，好吧，开始练习，打你骂你揍你，晚上三更半夜叫你，你洗好的衣服给你丢在地上，看你不生气吧，啊，那你一定要有境界，你没有境界，这个叫世俗体，你没有在世俗里面，你不可能达到圣意的，了解吗？啊，不是说啊看不起世俗体，我一下就要跳到。他不了解这个是本体，世俗地的本体就是圣意。你必须从这个逆境变化，就像我们男人当过军人的，是故意被抄出来的啊。然后这样去练习。当然，我这样说的意思是说，
可能各位要自己内心决定你愿意这样修。照标准是，当然如果最后一天有机会，我会特别再跟仁波切请求再传一次菩萨戒。这一次我应该大部分都受了，我们已经受，先受了菩提心戒啊，先受了戒。那天你又来了，然后呢再来教我们怎么去达到这个真正的菩提心啊。那各位把它当作这个事，但这个不是离开生活，因为我想观修实修，你时时刻刻在面对境界。这是汉传佛教跟藏传有一点不一样的，汉传佛教很喜欢在生活里面，在面对众生里面，因为离开烦恼没有菩提，离开众生没有人成佛啊。所以但这些各位不用说哦，师父我这个很好，所以你我请假七天哦，啊，我要请假了，我要干嘛了？那这个就是你不会在实修，在生活上修啊。特别我们已经出家了，本身就是一个修行者，别人给你个名号就是修行者。特别各位什么道场做义工、做联络人、做会长，你已经是一个修行者。啊，要用在你的文字、语言、照相，任何事情你都要表达出来。像我个人一样，因为我每天跑来跑去，至少在台上我表现得很好，因为荧幕照着我，啊，所以大家都在看这个有卫星直播，我至少对我这一两个钟头是好的，但是我经常有这个机会去这样做，啊，所以我在台上绝对不会抓头，因为这个动作会传出去，啊。台下我可能会挖鼻子，台上我不会。啊，那我要让自己习惯。这各位这叫保持正念，我知道我在干嘛，因为我是个出家人。我要时时刻刻保持得很好。啊，就算有时候我很累在台上，真想打哈欠，啊，不行。啊，因为我在台上，摄影机看着，甚至有护法神。那你要练习吧，啊，我是把这个当作我的观修，因为我在台上就是只有修一个叫利他的心，希望对方吃素啊、放生啊、修行啊，因为我从头到尾保持利他的心，对帮助比较大一点。但是如果各位你是处理事情的人，特别你去做什么会计啊、做什么监督啊，对你是非常伤害的，因为你随时在抓谁犯规、谁逃漏税、谁搞账掉，对你会有伤害，啊，所以我们如果你要真正要去修慈心悲心，最好不要碰这个，交给别人去做，这个你们去弄，啊，免得我把我自己搞坏掉了。所以，但是我又身兼二职，像我一样，这边人事的变动啊，他们都来找我，所以因为我也不想做这个角色。而且我也认为有时候我的判断不见得正确，我当然是好心啊，但是不见得是正确啊，但是目的就是不想要，至少有那个心。如果当然了，我不要做这么多事情，好好的去禅修，我跟各位永远没有对立，没有所谓现在像劳资关系一样啊。我有一次是电视台，哎，老板来了，我一听很难过，我做了多久老板，出家还在做老板，啊，所以那个是一种对立的感觉，啊，是因为拿薪水，所以不得不听我讲话。不过我倒过来想说，这批人还不错了，薪水给他还可以听佛法，深有福报，啊，我不会觉得，啊，因为别人还没机会，所以，当然我这样讲是，我时时刻刻必须要想这些问题。啊，那当然我这个讲法跟仁波切不一样，我很喜欢，也就是说各位要把仁波切这个讲法称为你的思想核心，就是说从经典看，然后你可以用在你的生活上，也透过你的生活用佛法去引导信徒，因为信徒在家人生病爱别离苦啊，亏钱政治变化，他们一直在被干扰，整个报纸媒体都在干扰你，但是怎么样
提升正念回向给他们，而不站在哪一边啊？你站在哪一边又不没有等持了，又不是无量心，持无量心不是对这边而不对这边，世间永远是对立的。你说他对，你一定要讲他错。你一站在哪一边，他就你又离开政治的立场啊，这是最可怜的事情。所以当然讲到这边，像台湾选举到了，那我还是要提醒，就不要陷入这里面，不要表达，我们是回向祝福，哪一边都是好的啊，众生皆平等。所以，但我们不参与哦。但是我也一直觉得台湾真有福报，每次台风就闪一下就好了啊。那这是台湾的好处，因为啊，台湾很多人在修行，非常好。但是如果又加上一颗真心、一个菩提心在修行，一个党百千万一个。所以昨天我在飞机上看阿底峡的《菩提道灯论》里面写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一个修行者如果没神通啊，那所做的功德呢，输了是就是你有神通做一个点一个灯，超过没神通点百亿灯，就是这个意思了。”啊。那我这样讲的是，各位，当然你要达到一个神通，以现在的末法不可能穿墙走壁了，大部分就是了解别人想什么，这样就不错啊，有一个直觉吧。因为这个是末法，但是这个也是必须透过禅修，所以我们以这种慈悲喜舍、四无量心、菩提心做观修，也可以让你开发一种了解状况的智慧吧。啊，所以这样比较容易把事情圆满啊。当然强调，事情不圆满，心还是圆满啊。不要给自己起烦恼，那起烦恼是因为你观修的太少。仁波切讲，慈心修多了，我执自然缩小，空性自然增加。如果你对逆境感受很强，或是觉得这个不对，那个也不对，那个也不对，那就代表你自己有问题啊！因为我们都还可以混，为什么你混不下去了？我们都还可以坐得住，为什么你坐不下去了？啊！所以，因为你的自我的强烈的，那因为就是悲心太少，要求太多，要求太多就不行。所以，当然在理论上，我们如何把这个持无量心变成我们的实修？就讲回到日常生活待人接物的方法，啊，碰到不赞成你的，你怎么去面对？你还是要先用佛法的心态来面对，但是千万不能说哦，我已经出家二十年了，我已经读完整部《华严经》或《菩提道次第》了。问题是一个小小的问题你就伤心灰心，那就代表我们这个实修没有。啊，可能理解了，但是完全没感受，这样就没有这个经验啊。经验就是你必须去面对，生过小孩跟没生过小孩的经验差很多，所以面对过生老病死的经验就不一样。当然，各位都知道，我之所以能够修行，是因为我妈妈是患癌症，这个经验对我是很大的，因为我一辈子把我妈妈当女神，她是永远的美啊，好啊，她怎么会生病了？对不对？这样啊，她不可能会生病，这个癌症不可能在我妈妈身上，因为是我们没有可能会晴天霹雳，怎么会这样？她对我是个很好，我因为这样，我才会真心的要去学佛，用我的方法已经不行了，唯有靠地藏菩萨，所以我认为。把仁波切的理论用到你喜欢读地藏经，那非常好；你喜欢读普门品，非常好。但是你要把地藏经、普门品，或是药师经，或是哪一部无量寿经、阿弥陀经，当作你的实修，你要表现出那种等持，跟阿弥陀佛、跟地藏王菩萨同行同愿的心态，表现在你待人切物，你就是地藏菩萨，你就是阿弥陀佛。啊，这是大乘佛教一个比较容易的方法，也就是说，让阿弥陀佛进入你的心，把你的心交给阿弥陀佛的去帮助对方。
让地藏王菩萨进入你的心。